肺癌难以早期被发现，但也并非无迹可寻。如果出现以下症状，一定要提高警惕：一、反复慢性咳嗽，肺癌咳嗽多为干咳，痰少而粘稠。如果出现无诱因咳嗽，咳嗽一直不愈的情况，请警惕并及时就诊。二、痰中带血，咳嗽时痰中带血是肺癌的典型症状，表明肿瘤可能侵犯了呼吸道的微小血管。三、胸痛，肺癌引起的胸痛一般表现为痛无定处、剧痛难以缓解，可伴有不定时的胸闷、压迫感，可牵连至肩背、上肢。四、呼吸不畅，部分患者可能会在早期经历呼吸不畅，这可能是肿瘤阻碍了气道或引发了炎症。五、发热，肺癌的发热有多种形式，如果出现不明原因的发热，务必引起警惕。六、声音嘶哑，肺癌可能会压迫喉返神经，导致声带功能受影响，从而引起声音嘶哑。七、全身症状，体重减轻、食欲减退、疲劳与乏力等。